好，讲到这个过年期间呢，很多人呢都出外去远游哈，出去玩，但是你开车如果遇到了问题该怎么办哈？尤其是呢会听到那些奇奇怪怪的声音哈，开车的时候叽咕叽咕叽那些声音哈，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哦？来，我们请庞德告诉我们大家哈，如果呢你出去玩的时候开车的时候听到了这些声音，到底应该要怎么样做处理？好，那我们车子当然是从发动开始开嘛，你看哦。启动的时候呢，我们常常在脸书上很多粉丝会问说：“哎呀，我的车发不起来呢，哪里坏掉了？”发不起来状况很多种，我们今天细讲一下哈。比如说呢，你今天上车，不管是用按的也好，转钥匙的也好，就你发动车子的时候呢，一发或一按，听到哒哒哒哒哒，就这样没了，就哒哒哒哒哒，就这样子啊，没有发动。对，就是我现在就好几种状况。第一个情境一就是说哒哒哒哒哒没了，就没发动。好，我们看哦。好，这边我们制作单位很细心的把电路图都弄来了哈。你今天要启动马达的时候呢，就是一按点火开关通电。好，通电之后呢，要通去哪里？哦，第一关要先过空档开关。什么叫空档开关？我们排档是 PRND 吗？对 ，N 就是空档。对 ，P 呢跟空档是一样，你要 P 跟 N 有接触它才过电。那有时候呢，没有过电就什么声音都没有哈，或者电门开关没有的话就没有过电。一个地方、两个地方。再来启动继电器，这个继电器呢，如果没有作用的话呢，启动马达都不会运转的哈。所以呢，我们刚才讲说，一转，哒哒哒哒哒，表示呢，battery 不够电，不够电这是很重要的。今天就试试看，如果你今天是有时候会哒哒哒哒哒，就我刚才讲的，你电瓶快不行了，搞不好过年期间就真的没声音，没声音就是说电瓶完全没电，或者说呢，我刚才讲这一个路线啊，点火开关也好。P 档、N 档开关也好，或者启动器的继电器也好，是故障的。只要有曾经发生过哒哒哒哒哒或没声音的话，明天这个部分检查一下哈。好，那再来就是说，第二个我们讲就啾啾声啊，这信息你也知道嘛，有车一发起来，对不对？尤其冷车一发起来，引擎啊啾啾啾啾啾啾啾，然后油门吹一下，就没了。是，好，那个呢就是表示说你的皮带呢，已经不太好了，可能是紧度不够。可能是皮带本身硬化了，你说没关系啊，我油门吹一下就好啦。但是呢，因为你有就一段时间，表示皮带状况不好，运气不好，9天之中忽然间啪断了，也是顾路边，好，所以出现声音的话，明天去检查一下。好，那第三个这个呢，说实在这个可能啊，如果说你发生的话，可能过年后再检查，因为事情很大条了哈，就是说我没有你刚才讲的哦，这都没发生哦，但是呢。在停车场发动之后，觉得什么引擎有这样哒哒哒哒哒，已经发动哦，发动在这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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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声音。好，我今天有带这个道具来跟各位分享哈。哎呀，过年要好过哈，但是如果真的发生有这一类的事情的话，你不及早处理哈，以后钱会越花越多哈。如果你真的听到这个声音的话呢，引擎该打开来，好，然后呢，大概凑近一点听听看，先听引擎上方，听完之后呢，再趴到地下听引擎下方，为什么呢？来，我上方这个哈，我在节目常跟各位分享哈，这个呢，我一般行话叫做6打，英文叫 lifter， 哈，就是气门调整器。如果说你的引擎呢，你觉得是上半部发起来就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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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大声的话，就是这一个所谓的气门调整器坏掉了。这个不会让你立即出问题，但是呢，久了之后引擎耗损就会坏掉。但如果说你趴到地上，哎呦，地上比较大声呢，哇，就庆幸，好，庆幸我拿的这个，庆幸手上这一个了哈，这个是活塞上下运动嘛，然后呢，我转开给大家看哈，这个呢，一般我们叫做波丝片，波丝片，就是一个所谓的浮动轴承波丝片，它这个呢，如果有磨损的时候呢，就像我刚才讲的，发动起来之后，你看这里面有一片亮亮的，有没有？哦，就这个东西，就这个东西，这个呢，在引擎的下半部。如果刚发动起来呢，你觉得引擎的下半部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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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大声的话，过年后赶快去准备整颗引擎要大修了。好，但是呢，基本上你可以判断说，我是上面还是下面？我们今天讨论这个就是说，有时候你不知道哪里坏，让车厂怎么讲，你觉得他好像在骗你嘛？你自己判断一下，大概什么声音是什么东西出问题。所以上面的话就是刚刚你拿的那个嘛，好，那这底下这一个的话，比较大声的话，它可能引擎就会有问题。对，这个表示你那这有办法修吗？这当然可以修啊，就是说你出声音的时候呢，可能车厂判断，这个换掉就好了。是，但是你都不理它的话，最后引擎可能就报销了。那再来这个就是第4个，我们讲说这个哒哒声是在我刚才讲到这怠速静止的时候这个是在爬坡加速哇，过年去阳明山去合欢山。加速只要重踩油门的时候，引擎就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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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发那种声音。这个呢，
好，这个呢一般就叫做爆震，好，英文叫 knocking， 就敲门，好 knocking 那个东西。这个爆震表示说呢，你的车子呢可能呢里面积碳很严重，好，或者说呢你的车子呢一直加92汽油啊，现在车子年纪已经大了，你还在加92汽油，车子老了哈，再加92就不行了，会爆震了。所以这个时候呢，可能第一个去看看是不是积碳很重，第二个呢就改用95吧，或者你本来是用95，以前不会哒哒哒，现在会哒哒哒，那就改用98吧。那本来就用98呢，现在哒哒哒怎么办？那可能引擎就要大修或清积碳了。大家用这样逻辑去想，因为所谓的92、95、98就是抗这个积碳的爆震的能力的大小。那这个积碳爆震就是在爬坡重加速的时候，你觉得引擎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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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没有重加速又没声音了，通常就是这个所谓的爆震发生的。好，这个声音就大家可以在这个过年的时候稍微看一下。好，那我们再看这个第5个哈，我们刚刚看的是外观的地方，就动力引擎，对动力引擎，但是实际上我们在看的时候呢，很多人进到车子里面的话呢，要发动的时候呢，还会开一下这个空调，对。那听说开这个空调的动作的时候呢，也可以检查这车子是不是有问题。对，就是说在车子里面，我大概跟各位分享一下哈。其实我们现在讲空调，庆学已经很专业，现在我们不要讲冷气，要讲空调哈，因为其实我们大家冷气有没有开呀？现在几乎所有的车已经没有说光冷气这件事情了，冷暖的，对，一定是冷暖空调，就是说这一片是冷的，这一片是热的。那今天风呢，先吹这一片冷的，然后吹完之后呢，被它冷却跟干燥之后，所以这么会滴水，冷气会滴水嘛，因为这一片会变很冰，一吹之后呢，变冷跟干的空气，然后呢不直接进到你车内哦，再经过这一片，这个是热的。好，这个里面是发热的，这个就是把引擎冷却水进入到这边，所以一冷一热调和之后呢，才变成我们的出风口出来的风。那你说，那我设定17度、18度不是没有意义吗？有意义的，就是说你这边冷到多少，这边热到多少是被控制的。好，所以我们现在翻个面好了哈。来，现在我们在车子里面呢，如果呢，一开空调，那 AC 一按下去哈，如果说引擎室那边听就发出那种。一般我们讲电流声啊，那可能你的压缩机，好，我们那边图片上有那个压缩机 compressor， 可能快不行了。过年后赶快把它换了吧，不要只要撑到最后挂掉哈，花钱花很多，因为有时候可能只是冷媒量不够啊，或冷冻油换一换就好，不理它的话，可能最后就是换压缩机。好，但是如果像庆学讲的，引擎是没事啊，但是呢，车内怎么会不时传出一些咻咻？这不是见鬼了，这是真正会发生这种声音。这个呢，就来自于这个叫做膨胀法，就是膨胀。好，膨胀，冷媒从这个地方进来之后呢，它经过一个针孔，瞬间压力释放，所以这个地方如果你的膨胀阀有塞住，或者呢冷媒量是不正常的，就会在呢冷媒来的时候，冷媒来就是说你的压缩机启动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就会啾啾一样。明天去检查看看冷媒量是不是要补。不理它的话，最后也是状况越来越严重哈。好，那再来一个就是呢，水流声，好像那个在家里哈洗澡的时候哈，那个水管咕噜咕噜的声音，这个也是会发生的。这也是开空调的时候会出现的声音。对，好，我们过来这边讲好了哈。来，好，我们刚才讲那个哈，一个冷一个热嘛，对不对？那热的时候呢，这个东西会发热，它为什么会发热？引擎有冷却水，冷却水很热嘛，会灌进去，然后让这个发热。那我刚才讲说，我们设定17度、18度、20度，那个怎么控制呢？就是这个水进跟出，它是有个阀门，电脑在控制，开多、开少。如果你要热一点，就开大一点，水流量大，它就热起来。如果你觉得太热的话呢，电脑就控制让水流关小一点。所以这个开大、开小，那个热水阀呢很容易故障，因为只要泡在水里面，东西都会生锈嘛，哈。所以呢，如果说你今天开空调的时候听到那种水流的咕噜咕噜、咕噜咕噜的声音的话呢，通常2个可能性。第一个，那个热水阀坏了哈，先帮我拿一下哈，我这边有东西哈。来，热水阀呢就是引擎室里面大概长这个样子。好，它一个马达打水，然后里面有阀门。这个阀门呢，开开关关就跟家里的水龙头是一样的哈。用久，当它出问题的时候，水流声会出现。好，或者是呢，冷却水可能不够。听到这里，只要懂车就知道哦，这个事情很大条。因为我刚才讲说，暖气它是用引擎的冷却水来加温。那你今天暖气这个地方出声音，如果说表示是冷却水不够的话，冷却水不够也表示什么？引擎可能会 overheat，引擎 overheat 大家都知道就完蛋了嘛，哈，所以呢，透过这个空调的检查，甚至跟你的引擎都有关系，好，所以看到这边呢，就是说你在车内呢，
关于这个空调的部分哈，过年前一定要特别注意。你不要以为空调如果一旦有出现声音，只要有出现声音，其实基本上可能都有一点点问题。对，声音是我刚才讲的哦，车内要去查看。对，听到咻或水流声，就这个部分出问题。好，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如果我们发动了以后，开车的时候呢出现了声音，是。我们刚才讲都是动力跟空调的部分，对。那现在讲就是说，这个地方真的要大家仔细看一下哈。就是说，如果你车子在跑，平常呢，噪音没有很大，你发现最近开始呢，车子一开之后呢，4个轮子，某一轮你会觉得轰轰轰轰轰轰，有一个轰轰轰轰的声音，然后呢，特别注意哦，那个声音是随着车速变化，不是随着引擎的转速变化。比如说车静止的时候，你空吹油门。没声音嘛，但车一走之后，比如说现在时速140公里哈，我模拟一下哈，隆隆隆隆隆隆，越跑越快哦，隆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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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隆，跑慢，隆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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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懂我的意思哈？越快它频率越高，越慢频率越低。这个呢，就是这张图非常的好哈，就整个轮子滚动的相关组件坏掉了。好，那第一个，明天去车厂先检查什么呢？因为这个声音可能来自于你的轮胎。好，这个轮胎呢，如果说你没有定期做一个所谓前后左右的吊胎这个动作的话，常常造成轮胎表面是跳花的。跳花之后呢，不是平整的嘛？你跟地面接触的时候就会发出这个噪音，滚越快频率越高，滚越慢频率越低。但如果说你发现，哎呦，轮胎好好的很漂亮，师傅说很漂亮，这时候你就要担心咯。你看这个图哈，它外面轮子在转，其实内部是锁在什么？锁在轮轴轴承上面。所以轮胎滚的时候，轮轴当然跟着滚嘛。所以呢，噪音第一个来自于轮胎。如果轮胎没事的话，就是这个轴承坏了。那这个轴承呢，如果开始耗损的时候呢，其实当你开到很高速的时候，其实轮轴就有可能有锁死的情况。听到锁死吓人了吧？轮子转一转，忽然就锁起来，那还得了？所以如果说轮子有这种异常的声音的话，是要我刚才讲的哦，随车速变化的话呢。明天也去检查一下。好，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悬吊系统里面可能也会出现一些声音。是，当然这个扣声我必须说了哈，如果不是很严重的话，可能不用急着在过年前处理，因为这没有立即的危险。好，就是我们今天在行驶的时候，我们知道你轮子一动，一定这一些悬吊架就会跟着动嘛。好，就跟着动。那你看哦，这个地方是锁在悬吊上，这个地方锁在车台上。这个地方是一个橡胶的，里面是包橡胶的铁套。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如果出声音的话呢，其实橡胶跟金属接触是比较闷的，空的声音。常常我的车子哐哐，到底是哐还是哐，讲清楚。哐的话，这种是比较闷的声音呢，通常是橡胶撞金属，那表示这铁套可能坏掉了。但如果是那个声音是比较实的，就比较闷一点，比较闷的。你可以想拿个胶锤敲铁片，大概这个意思。对。那今天如果说是很尖锐的金属碰金属的，咔，比较尖锐的呢，那就可能是这个地方的球头，因为球头这里头是金属对金属，甚至你可能是排气管松掉啊，铁敲铁，都有可能发生。那这个部分为什么讲说不见得急躁处理？如果说异音不是很大的话，可能就有点松动，不至于脱落。但是我最怕的是，因为我有时候坐计程车，所以有时候我真的是好心呐，跟我讲大哥说，你那个。扣的声音真的很大声，你最好去弄一下，不要哪天命都没了。好，到底应该要怎么样弄哈？这个刚刚讲一个比较闷的声音，一个是金属碰撞的声音哈，两者之间到底出现什么样的一个差异哈？那么如果要维修或者是要这个更新的话，应该要怎么样做更新？就庞德赶快告诉我们大家哈，刚刚有特别讲到这个悬吊系统，如果出现了一个声音的话怎么办？扣声刚开始小声的时候，的确没有立即的危险，你都不理它，最后就是整个轮子啪。脱开，好可怕所以那个一定要注意。好，一般的民众的话呢，坐车的时候，坐在副驾的时候呢，也会听到那个咻咻的声音啊。对，那个就是风声啊，就是窗户没有关好啊。是啦因为当然我们觉得这种风声呢，我们在做新车试驾的时候，哎呀，这个车风切声如何。重点是说新车的时候风切声如何。我们现在讲的是说，如果已经有些异常的话呢，你比如说我觉得这个声音比以前大，多了一个咻咻声，怎么搞的都不理它。其实很简单的，不要不理它。尤其是长途旅行，如果说你没有塞车的话，一路跑个100、120那个风切声很受不了的我跟各位分享一下，其实这个风切声来自于2个，我们门会开会关嘛，关起来之后呢，有看我们这个模型你这个门一关起来，你看门跟车体中间有个胶条嘛，对不对？那你说为什么新车没声音，现在有声音？
胶条会硬化嘛，对不对？然后硬化嘛，然后呢，这个车子会耗损啊，这可能间隙变大啊。这个车门跟车体为什么可以关起来？好，请你帮我拿一下。好，这个呢，如果有机会的话，明天请修理厂师傅帮你处理一下哈。我左手这个呢，这里看了一个挂钩哈，这个一般英文叫做 catch， 就是抓的意思。好，一般我们去修理厂行话，这个就说日文啊 ，catch， 好 ，catch 就英文的 catch， 就这个锁在车体上。然后我右手这个呢，就是在车门上，这一般叫六角锁啊。好，六角锁，好，这个是在车门上六角锁。对，这个呢 catch， 好是在车体上。那关门的时候呢，其实很简单，就是这样门呢卡进去就勾住了啊。好，卡进去就勾住了。但是你看哦，包括这个地方，好，六角锁里面的这个钩子跟这个 catch 呢，上面都有一些这种缓冲的塑胶套、塑胶垫，有没有？用久会磨损嘛。这个地方呢，你只要呢。请这保养厂哈，把这个 catch 哈，2颗螺丝很简单，说实在我都会弄，我常自己在调。松开之后呢，往里面调一点点，让门关起来的时候拉紧一点呢，如果是这个。